好多天啊天啊！这个湖叫 Mosquito Lake。Oh my god， 是 so beautiful。哇，好惊险啊！这条公路真的是不该房车来开。现在开的已经没有退路了。难道我还要翻过前面这座山吗？我终于又回到人类社会了。加州的天气越来越炎热了，我决定开到山里去躲几天清凉。这是我第一次走4号公路，这条路看上去弯道和上下坡都很多，好像不太好走啊。今天我要去的第一个地方是一个洞窟，这大热天的，大概没有哪里比洞窟更凉爽，就是这里啦。我就停在这儿了。今天气温超过了30度，阳光暴晒。爸爸，这里还凉快是吧？这全都让我给它隔温做上了，就车里很凉快。现在这个售票处还挺漂亮的嘛，好热好热啊，感觉瞬间要被烤焦了。店里的人帮我看一下宝宝，放在车里太热了。这就是要进去的洞洞了。在这里参观是要跟着导游一起下去的。这个洞穴是在100多年前加州的淘金热的时候，主人家本来是想找金矿来着，金子没挖到，找到了这个奇妙的洞穴。现在这个洞穴每天都有游客来访问，收入比发现金矿也差不了多少。好凉快呀！大自然真是令人惊叹，在人们看不到的地下世界里，还不知道有多少神奇美妙的地方。这一次奇幻的洞穴之旅，让我在夏日炎炎中通体清凉，想着要是我能住在这里，可该多好。今天我会宿营在巨山森林中，通向营地的路真的很美。进到公园里，空气变得清凉。我关掉了空调，打开车窗，呼吸着山林中清香的气息。美国有很多景色迷人的州立公园的营地，虽然通常都没有水电，但是这种贴近大自然的生活环境，
正是我的大爱。好，这个位置是我的。这个平衡好糟糕，七扭八歪的地形。啊，到家了。我的小院儿不错吧？这就是我的位置。我自己的小院子。这个是防熊的食物箱，然后我旁边就是一条小溪潺潺，太好了，我就特别喜欢临水而居，听着这样的水声潺潺，多治愈呀！这个地形多种角度倾斜，前后也倾斜，左右也倾斜。我要用4点平衡好好找一找 Auto Level， 我估计最后都不一定够用啊。爸爸，到家了，下去溜达溜达。好了，诶，好像还不算太差。这边的轮胎离地了，垫1块板就够了。宝宝回去了。我的 Verizon Box 是红点儿，这里没信号。赶紧把所有的窗户、风扇打开，换换空气。这一天捂的。终于可以透透气了，都打开，透透气。蚊子好多，赶紧出来，我脸上就被咬了。今天的晚餐煎一个牛排，加一点蔬菜。啊，锅太小了，放不进去，糟糕。菜也一起进去吧。太热了，今天活动量太大了。
晚餐搞定，宝宝也吃牛肉。该的。还是被咬了一个包。铸铁锅煎的牛排就是特别好吃。啊，蚊子还是有，不过少很多。这个蚊香还是管点用。有蚊子，我觉得最保险的还是穿上防蚊衣。蚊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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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来咬我了，还是会咬我鼻子。可怕。还是这件战袍最好使。这个驱蚊的效果是有，但是我觉得蚊子还是会从后边跑过来。点了一会儿以后，真的就没有蚊子了，一只都没有了，再也没有蚊子飞过来。看来只要提前点上自己的区域就是安全的。
宝宝了。这个吃鸡蛋不？这个不吃啦。去妈妈身边吧。可以。让妈妈抱着呀。妈妈抱着怎么吃饭呀？吃完饭去散步好吗？这森林里好凉快，在森林里散步多舒服。我的邻居吃完早饭，在离开之前，开始在营地里到处捡垃圾。他说这是他多年的习惯了。今天上午先去公园里走一个短途 trail， 拜见一下各位大树们。哎呀，今天非常幸运，在一片大阴凉里找到了一个 parking 的位置，这样把巧巧一个人留在车里，我也就放心了。现在我房车里边的温度是73度，因为我一早在房车里变热之前就已经把隔温全部做起来了。我去一个 trail 大概 hiking 时间是2个小时，我估计宝宝可以坚持得住。给他留了一碗水，如果万一热了他还可以喝。妈妈去走 trail 了，你等等妈妈好吗？一会儿就回来了。妈等呢，乖乖。虽然是在森林里，但是现在是气温35、6度。我现在戴的这个呢，是一个凉感素材的一个小围巾，户外专用的。它就是你把它用水打湿了以后，它就会变得非常凉，然后戴在脖子上可以降温。这是我今天要走的 trail， 一个很 easy 的不到2个英里的loop trail。这条小径气味芬芳，真希望透过视频把这清香能够带给你。这些大树好美啊！你说它们生长了几百年、几千年，因为它们能感知日月风雨，它们是不是会有灵魂？这是公园里最大的一棵树，当年也许应该是这山里的树神了吧，可惜它现在已经成了遗迹。
所幸如今人们已经不再砍伐大树，看着这些巨木躺在大地的怀抱中自然的老去，又孕育出新的生命，这是多么美好的一件事情。看看宝宝是不是一切安好。宝宝，你还睡得挺香的，我开心，妈妈回来了，开心。房间里的温度感觉还行，不算太热。宝宝还在被窝里呢，不嫌热呀，没到地板上来啪啪呀。我中午的戒碳水的荤素色拉，今天调一个中式的味道，老陈醋、酱油和香油，然后我会加一点柠檬汁提鲜，然后再配上我自制凉茶，这样的一盘色拉午餐可以非常简单的解决。最重要的是血糖不会有太明显的波动，下午还可以保持精力充沛，开车也不会犯困。午餐之后，我在公园里找了一个地方午休，下午还有2个多小时的山路要开。睡午觉的好时光，外边是好漂亮好漂亮的大山树林呢。午休之后，我们又出发了。翠柏蓝天，这样的驾驶真的让人心旷神怡。走着走着，路变得越来越窄，弯道也越来越多。而且我惊奇地发现，路边竟然出现了积雪。这是真的雪呀！天哪，我在夏日炎炎的时候走到了有雪的地方，这里到处都是雪。路很窄，要慢慢开。山里这个雪真的是惊艳到了我。现在海拔有那么高了吗？我没有高反的感觉呀。这是真的一直在上山。刚才我就看见远远的有山上有雪，我说不会吧，是不是白色的石头被我看错了？原来真的是雪山呐！还有34英里，天黑之前能开出去吧？哦哦，抽屉。抽屉松了，倾斜度一大，它就自己打开。还在往上上呀！哇哦，太漂亮了！啊，看看我眼前是什么？顾不上天黑不黑了，太美了。哎呀，蚊子超多！天啊天啊，这个湖叫 Mosquito Lake。Oh my god, it's so beautiful。刚刚出去一下，蚊子铺天盖地呀，赶紧披上战袍。天啊，太美了！虽然我穿了战袍出去，可是一瞬间就咬了好多，就脸上、脖子、脚脖、手腕、手上，我的天哪！
不知道咬了多少个了啊！我的脚，我的脚，我的脚，好疼 ！Oh my gosh， 我脚上有好多啊！我一开门，车里进来好多蚊子，现在啊，不管了，赶紧走吧。哎呀，好漂亮，好漂亮啊！没想到这条路这么美呀！哦，8050 feet， 难怪有雪。哇，哇，好惊险啊！咻咻咻，边上靠靠背，往边上靠靠背，让耳朵刮到了。哇，在这个转弯堵车了。哎呀，第一辆过来的皮卡开得太猛了，把我吓了一跳。我在外边的嘞。这条公路真的是不该房车来开，我是没有提前做功课，以为是 highway， 怎么也是双向车道呢？现在开的已经没有退路了。原来以为还剩下30多英里，问题不大呢，没想到最惊悚的路段全在这后边。哇塞，这个倾斜，这个弯度太大了。太好了，他在给我让路。每次都深表怀疑，这个路本来就是不应该房车来开的吧？哇，又一个！哇塞，上来的时候没有这么多的陡弯，怎么没有这么多的急弯？下去的时候怎么这么多弯呢？这路怎么窄到连2辆车都不能通过的程度了？刚才还能勉强走2辆车呢。这几个下坡。挂到1档吧。啊，好漂亮的山呐！没想到还在一路爬坡啊！我真的到了山顶了，已经这么高了。难道我还要翻过前面这座山吗？啊！出来了一只小鹿。
真的是要开到天黑呀，还没开出去呢。原来最难的路还在前边。这个路面的质量开始变不好了。我得考虑考虑，在这儿宿营了算了，还是开下去？我觉得不要开了，这个可以住在这里。我在想，天黑了就在这里宿营吧。他们告诉我，再走20分钟就是2条线的车道，而且他说我必须得下去，因为明天有大型的摩托车比赛，所以这条路会封掉。如果我今天晚上不走，我明天就走不了了。幸亏他们什么都知道，幸亏我没有一个人找一个地方就适当的就宿营了。我好像终于走到了2条车道。跟1条车道宽度也差不了多少。果然是开到天黑也没开出去。历尽艰险，我终于平安到达营地了。营地里放露天电影啊！我终于又回到人类社会了。